自从新冠疫情爆发之后，我想大家现在只要在大众捷运或者是在公共开放空间，然后听到咳嗽，大家就会闻咳色变。但是各位朋友可能不知道，咳嗽不代表说您真的一定染上了一些感染疾病。有些人是非常冤枉的哦，因为他的咳嗽可能只是因为他气喘发作了。我想各位对气喘都会有一个既定的一个印象，就是气喘就可能会咳嗽，我可能会发出哮鸣声，我会喘闷，我会呼吸困难。有一种很特别的气喘，它其实只有单单咳嗽而已。这个气喘叫做咳嗽变异型气喘。这疾病很特别的地方在于，这类的朋友他本身有一些家族史，他有过敏的体质，有气喘的体质，但是他并没有因为这个过敏的状况造成他喘的情形，那他表现出来就是一直长期在咳嗽。但是也不要小看这样的一个咳嗽变异型气喘的朋友，因为如果不断的长时间这样咳下去，他也有可能会演变成真正的气喘。那为什么会这样的状况？因为先天体质的问题，加上他居住的环境比较潮湿，他喜欢吃一些冷热温差的一些饮食，譬如说运动完之后大量的喝一口冰凉的饮料，就有可能会造成这样的状况。那我们要怎么判断这样的一个情形，你到底是不是咳嗽变异型气喘？有几个关键大家可以抓一下。如果你就是久咳不愈，超过1个月以上，而且大部分都是在夜间或者是清晨的时候咳醒发作。第二个，我刚刚提到，如果说我们本身有过敏的体质，或者是有气喘的家族病史。第三个，临床上医生可以做一个诊断加治疗的方式，就是我们用一点支气管扩张剂让您吸，你吸完之后，你的咳嗽就很明显的改善。这个时候也可以加强这样的一个诊断的可能性。第四个就是，如果说我们都把所有的其他的因素都排除了，你这久咳不愈的问题，像鼻涕倒流啊、肺部的发炎啊，或者是说肺部长了肿瘤，或者是其他像胃食道逆流等等相关因子都排除掉，很有可能你罹患了这个咳嗽变异型气喘这样的一个诊断。那不管怎样，大家如果只要久咳不愈一段时间，个人建议啊，超过1个礼拜以上，就要赶快就医。那医生会透过很多细部的一些检查，包括内视镜的仪器啊，包括说 X 光的检查，甚至一些电脑断层相关的肺功能检测，来做一些辅助，可以最好的治疗。